但是瑞尔金克斯打德莱文泰坦不是要爆炸吗？这个线，这线路对线不打了是吧？他们这个队友写出来就是不太能摇了，你要去打野就全部没伤害，就是你主动进攻也抓不了，那下路只能是软辅，那软辅打金克斯也一般，就没带嘛，就没带呗。对，感觉他像一线天赋，小炮一线天赋，来了，火下路，我跟你闪现 A 一个 AD， 然后跟斧头。我跟你说，这下路不是我专业。我们先说这个下路，不是，我还是很信奉那句话，对，先要对线，才能打团嘛、嗯。是的，对吧？你先对线了才能打团呀。你瑞尔加金克斯上去，谁吃钩啊？我都不知道谁吃钩。我皮哦，我都没看到上路的皮球。下路要越，越吧，TP 过来保，没必要越，对对，打了个 TP， 真的还行。这个底线说好了就打，如果他 TP 就对。这是得回啊，那下路这三个人要被骚扰呀，大叔过来丢个一丢个种子呗，一段三还有种子，种子应该刚 CD 了，说赶紧往后跑呗，那下路硬亏，中路也硬亏，千杰去失线爆了真爆了，金克斯完成量爆了，是呀，沙皇也爆了呀，又被骚扰哇爆了，兄弟想骂人，兄弟还被浇伞，哇兄弟绝对想骂人，想来月给标记了，那给标记就懂了呀，那走了呀，丢个大呗，打兵炸了，对了，就是残血、嗯、想炸人吗、啊、炸人是什么意思啊，他想把他炸回来 E 吗，啊啊，六九思想出问题了，我这波大招直接 QR 把兵一炸，往后一走，右边拿什么有办法呢？既然刀打剑带的啊，多多得很。不是你才剑打剑带吗？我看到过什么西兰刀打两把长剑的，这真的夸张。混子打比赛啊，一提他就来劲，你只要问他能得莱文吗，他绝对说可以，肯定来劲、啊。哎，这么看起来，德莱文比尼拉绝活要强。哦，对，把尼拉的全把自己送走。他当时我说啊、哎，这把猫尾巴我们下去可以拿猫，啊，先看完这波尾，告诉你们什么故事。哎，过来抢炮，怎么抓小炮？欧文只能卖自己，跳上去呗，跳上去，刷新 W 吗？刷新不到，啊、刷新好了，刷新，小天还能在后面算了，别断了。兄弟，我还以为他要从那里跳出来，然后把人轰回去，有那画面没？有，还是要越，千姐开大招，欧文制造。冲了出去了，然后下一个队友谁在砍塔？德莱文砍塔，砍完了，爆炸，卡了，卡了，青蛙，青蛙 ，Hello， 怎么处理现在？哎，让、啊、他自己弄吧。对他自己一般是流的问题，卡了，这一般是流的问题。啊不，就是华青蛙的问题。那轮到他选的时候，教练问他，这把，哦哟，这伤害，哦哟，哇！就教练问他，泽利还是卡莎？砍一把吧。一把。哎，有那个画面吗？就他那个口气，哥哥的那个口气。砍一把吧。砍一把吧。砍一把吧。那如果你如果主动跟他说砍一把，那他说什么？弄来呗，来弄。哦哟，闪顶想找三六九发泄一下。就这样，对，绝对不好用。水泥拉基本都被爆，莱格尔也把自己送走了，没错。但是，哇、哦，着了，这着一千大米，哥，谁的？金克斯的。完了，要被翻了！哇，兄弟，这就这一波。不是，公帮你看一下，人都在哪？泰坦在上座椅，然后大树毙了，伟大。这个只能叫伟大，这也可以吗？行，这主要。真不知道为什么杰克就很容易招别人，容易招别人打针对，这个叫针 对, 对，这个叫针 对, 对，对，针对我哥哥。你这两个人在这里打什么瑞尔、啊？我哥哥今天被针对四场了，他怎么死的？死在自己塔前，就是教场被他鸡巴变态，我操！来，兄弟、哎，怎么说？这波哥哥在的，先稳住一下，送到嘴里一刀就死。一刀就死往前面，手里没闪，千珏开大招，啊、想保先把雷克赛打残呗，推出去回来没用，这他妈
妈台上跟他们说的好好的，一打比赛、哦、是不是那一波啊？一就这儿就这儿，那个传 A 了一下在耳，然后被别人以前这里有个墙，对对，我记得那一波。一闪 A 了一下之后才 R， 然后解说说问了一句：“真会九筒。”哎，九筒把千钧炸别人脸上，撒欢进来推，又打不进。千钧没大的，千钧没大能打吗？那是小炮，小炮在冲吗？看小奶油跳过来一个撒欢单挑，打得过吗？撒欢有中压，水龙在喷小奶油，水龙在帮忙，水龙在帮忙，水龙喷一口出来了，烫死了兄弟，水龙喷了一口，大面积烫死了。哇，没有没有，隔下 A 了一下，对，然后大面积烫死了，对。那最快的是风龙吧，对，然后最慢的是土龙，土龙攻速是最慢的，水龙攻速挺快的。哎呀，又来了大龙！哎，怎么说开谁开雷克赛伤害够吗？给大招，现在开到保一下。给大，但是雷克赛在外面没去，在外太想勾进去没勾出来，没勾到里面去保护自己。奥博现在有点烦了，完了，我看出来，这不是 OC 吗？然后提莫也是，就你直接黑了，但你能 A 人？哎，确实要有乱 A， 确实要有那种东西，因为那个什么，那盖伦为什么大的时候不会走？哎，哎呦，来了，难攻，哥哥被闪顶，但是有闪光锤，看到没有？杰克刚过来，金克斯起飞了，奈德进来想推推，小奶油正在控制抵消，哥哥打团还是被接。哇，这波两边操作都很满。兄弟，哇，兄弟，你知道吧？沙豪飞过来是被断了，我知道，但是。兄弟，德雷文这种领先输。哦 ，OK， 我帮你说，我帮你说，为什么不出春哥奖啊？这波副奖也没用，没用吧 ？OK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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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真要遭大洋翻这把，兄弟，遭翻了呀！完了呀！昏大了呀！我丑了，哥哥。大龙没了。那这么一说的话，沙皇金克斯全起来了呀。OK， 本来领先金克斯一个大剑，哇，一个半一波回家直接无尽。这小炮就永远在正面，怎么玩啊？这个小炮打谁不都能打吗？兄弟，现在你看 BDG 经济还劣一千，实际上右边已经领先八。啊，这要如吗？要来开，有人好位置，炸回去，就我们欧耶，等会沙皇也在推。看脚炮，看脚炮，哇！一炮双下，能一波吗？一波，有兵线没？有一个炮车，有炮车，炮车，炮车，闪现追人，那就一波不了，一波一波一波了，一波了，一波吗？一波了，一波了，有一颗车，有一颗车，一波了，有一颗车，一波了，这波兵不去断兵线吗？有人在追，不好断，他想回城，他想回城，他回城，哇，走错路了，啊！一波不了，一波不了，雷克赛还挺弱的，雷克赛应该能顶。这波对滔博员吃小龙会稳一点吧？他们想尝试一下，应该。想试。泰坦有点远。哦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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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想试。我感觉算了，我感觉算了。费尔活了。怎么说？我感觉算了，真不好猜了，真不好猜，兄弟。雷克赛如出来，完了。脆兄弟。哇，这雷克赛怎么这么脆啊？怎么这么脆啊？哎，啊，死了！哇，他脆的像张纸，兄弟。这雷克赛为什么脆成这样啊？我好喜欢大龙啊，滔博。小炮，这开 W 过来打，怎么做三六九在这里卡着，就把熏炸走就行了，就单防熏，其他人无所谓。大龙有了，再绑一下，兵要被秒。双射手打兄弟，哇，兵要被秒，兄弟。哎，沙皇一推，又推得很好，金克斯要起飞吗？金克斯现在开大招保护，有复活甲了，他终于出复活甲了。有水龙魂啊，小炮收完了。早该出复活甲了。我操，确实，没问题，绝对没问题。哎，第二件直接出复活甲，玩到现在，复活甲能用三次，确实，绝对的用，绝对有理解，至少用三次。我操，军阵绝对有理解，下把就第二个出他妈那个春哥，他听不到没用，绝对适合他。得给他发个消息，发个消息给他。第二件出复活甲，出复活甲，兄弟赢了，出复活甲，今天你直赢，出复活甲等于进 MSN。出复活甲等于只提前买成都机票，早出复活甲早赢了，应该这么说。我说你绝对有理解，就第二件。不是，主要 BDG 也变态，他妈看到德莱文身上复活甲还要去欧。对，这个是最变态的，他妈只会杰哥，就没见什么。当小奶油不存在，就是四把都当中路不存在。对。小奶油也烧，这不打完怎么没人 A 我？